各位丰盛青春的朋友，今天我们进入利未记十九章。利未记十九章有一部分是把十条诫命的一部分在这里重复，所以它里面特别再强调，你们要圣洁，因为耶和华你们的神是圣洁的。你们个人当孝敬父母，要守我的安息日。耶和华你们的神说，不可偏向虚无的神，也不可为自己筹造偶像，我是耶和华你们的神。就是在十条诫命很重要的两条在这里重新拿出来，孝敬父母，守安息日。接着呢，他叫我们要眷顾贫穷的人，在第十节开始说，当我们收获的时候，收割的时候，要留一些留在上面，不要全部收完，留给过路的贫穷人。你们要给贫穷人和寄居的，果园的果子不可全部拿起来。你们也不可偷盗，不可咒骂聋子或是瞎眼的，故意让他绊倒。所以在整个圣经里面，神非常看顾弱者。有没有看到神爱的胸怀？当你们从自己的家孝敬父母，守安息日，蒙受祝福，接着我们就是向社会，向社区来施行神的爱，眷顾贫穷的，然后寄居在你们中间的，特别是有残缺的人，聋子瞎子一般会被耻笑，会被轻看，上帝连这种人都眷顾。所以你知道，在各国先开始建聋哑学校的是宣教士，宣教士特别去眷顾，照神的教导眷顾瞎眼的、耳聋的。那在台湾我有个同工啊，他的妻子呢是正常人，但是呢他学这个聋哑，现在开多了几间聋哑教会。哎呀，我看过他们，真是都是用手比的，但是他们可以沟通。而且我的同工他也到国内大陆去看，那里有非常多的聋哑的人，也有学校，也有没有人眷顾的。所以上帝的爱是普及的，上帝的爱是普及的。当你眷顾一个残缺的人、缺陷的人、贫穷的人，都是把神的爱流出去啊。我有一天看到一些医疗团到国外去，专门为那个吐嘴的人开刀。这个吐嘴的孩子终身不敢见人，很自卑。那医生去到那里把这个吐嘴修好了，那修好的时候第一次看到的父母呢都流泪，说这个孩子如今不必再被轻视了，他的脸已经是正常了，可以正常说话了。哎呀，我为这些医疗团真是感谢神。为什么他们要去花费自己的钱，然后去医治这些偏僻的、有缺陷的人、有残缺的人？神的爱。你读利未记，从这个圣洁再把圣洁的爱流出去，这就是利未记。不要把它当作是规条太多，整个宗旨是上帝是圣洁的，要我们圣洁，要坚守他的律例典章。神所规定的对我们都是好的，无论是食物，无论是家庭生活、社会生活，都是为我们好。所以我们抓住神给我们的典章律例，把神的爱散发出去。我从小我们的环境不是很好，我的祖父是孤儿出身，他非常看重去帮助贫穷的人，那我也学到了。所以我们会到这个贫穷区去问，你们有没有人不能升学的，我们来帮助他的学会。像这样神的爱铭刻在心，报答神的爱，必蒙祝福。
神啊，我们感谢你，你给我们的规条是为了我们好，因为你要我们圣洁如同你是圣洁的，你不要我们在罪恶里面被卷进去，自己受苦也使别人受苦。主啊，让我们真是能够孝敬父母，严守安息日，眷顾贫穷的，眷顾残缺的人，使神的爱真是借着我们大家流入到这个世界去，使那些可怜的人也能够有微笑的脸，也能够有幸福的生活，也能感受到神的爱。这个月求你帮助我们遇到这种需要的人，把我们的爱流出去。祷告奉子的名，阿们。